甘井子区是辽宁省大连市的一个市辖区，位于大连市西部和西北部，属市内四区之一。甘井子区东北与荆州区接壤，南与沙河口区为邻，西南与旅顺口区毗邻，东南临黄海，北滨渤海。甘井子地形西南部宽，东北部窄，东西长40公里，南北宽35公里，面积502平方公里，区境北部陆路地处大连市区的咽喉要道，铁路、公路形成网络。设在区境内的中国民航大连周水子国际机场，国内外航线四通八达，海岸有专业码头多处，海运发达。